今天不行，我不行，我那个。这样好了，大家晚安。等我一下哦。大家晚安，晚安，这应该看不到。大家晚安，Oh my god， 可爱又不洗头的叔叔晚安，你怎么知道我没有洗头？你怎么知道 ？Hello， 卡丘。好 ，Red， 今天吹什么风啦？今天吹西南、东北，夏冬天吹这儿，夏天吹这儿，应该是东北季风吧？今天月亮从西边出来了吗？月亮通常是东边出来吗？原来是吸管，我刚以为你拿筷子喝牛奶，什么啦？到底谁拿筷子喝牛奶 ？Hello， 飞宝宝，飞宝宝，我必须要跟你讲一件事情，你真的吓坏我，你真是吓到我了，你知道吗？你吓死我，看起来真的蛮像。Hello， 坏人勇，你要说啥？我啊，刚睡醒的时候。什么东西？刚睡醒的时候，我吓死你了。对啊，我星期一什么时候哭了嘞？我自己怎么不知道？礼拜一直播我错过了什么？吓死你了。对啊，而且还是很多人传讯息给我，害我一直在思考，我礼拜一到底做了什么。请问我礼拜一做了什么，让大家就是有点些微的误会了？我应该没哭吧？是被我骗了吗？什么东西被你骗了？希恩，你去跟人家讲说我哭了是不是？原来宝宝是宝宝，但是。应该哦，哎，飞宝宝，但是我很感动啦，谢谢你，感动感动，谢谢云婷的小鸡棒棒，好可爱哦，这是什么？好可爱哦，又我了，但是飞宝宝，我真的很感动，是说真的，谢谢你的鼓励，嘿嘿，你没哭哦，那我去收回，哎，来不及了，我截图了，什么脸肿？我是来看脸肿，我今天脸超肿的，你看。而且这样你就算了，你知道我特别把我的额头遮住，我给大家偷偷看一下，你看我这边 ，Oh my god， 痘痘呢 ，Oh my god， 赶快遮住，我觉得额头真的是不行哦，瘦脸没开哦，有啊，我开啦，哎，没礼貌，开了，又痘痘，很痛，两颗很痛，超痛的，而且好热哦，今天。我今天好像快要烧，而且你看我今天眼睛，你不觉得肿到眼睛很小吗 ？Hello， 万神，不是我啊，我骑车哎，什么东西啊？什么东西？难得准时，你又吃炸的、哦？没有啊，麦圈圈算吗？好热哦，不行，我真的太热了。啊，我要烧起来了，今天怎么这么热啊？当然算啦、啊！啊，是吗？等我一下、哦。好热、哦！啊，妈妈，好热！
里竟然没有零食了，我太难过了。啊，怎么了？很怕你真的哭出来，心情不好呢。我说我吗？有点难过，真的很难过。没有啦，我那个时候是有，我那个礼拜一是因为我讲很感人的话吗？因为讲三周年感想，然后大家就说我哭了，是就对啊，家里竟然没有零食，我好难过，太伤心了。你没有零食真的是很重要的事情哦，真的哎哎，真跟你讲，这真的不行，当然是欠揍的部分除外啊，什么意思？嗯，你错过了什么吗 ？Hello， 云婷。好，推推，好，玉超，你错过了我的绝世容颜。主主每天被你们讲没洗头都没哭出来，那么容易哭 ？Hello， 是宝宝 ，Hello， 是你在说你的麦被关小声的时候眼眶泛泪，我那个没有。那个是笑到流眼泪。哎呀哎呀，不能给人家看到我的痘痘头。而且我今天好热，这好热哦！天哪，真的怕爆哎、欸！原来是说那个部分哦，我吹电扇啊，我就冷气坏掉咩，我决定这个月都不要小盒子给你了啊，这怎么得了，想力会哭哭哦，笑完再吃不然噎到好好嗯，好好笑 Hello Hello， 发生什么事，羡慕有海苔耶、欸！我家里还有一大盒一大包。嗯，这个特效额头是有什么问题吗？痘痘，我现在痘痘有点严重。我痘痘很严重，吃海苔会好吃啊，婷。不对，我应该叫你云。幸运时刻，快大家抽起来！我也来抽一个，一二三。看我会不会抽到火箭，快给我火箭，100分，一封信，谢谢志伟哥的心，哎呦，谢谢笑笑宝续了一个月的长颈族，谢谢 Alex 的一封信，谢谢小薰的 Popcat， Hello 威宝宝，哎、欸，你们这会害我！我看一下，我现在剩多少浪花？要不要怎么看？看看，我要再抽一包，我要再抽一包，我不是抽一包，我要再抽一次，中奖！哎、欸，嗯，我怕怕。嗯，我怕怕，不行，停啊！没有了，可以叫你云婷，我谢谢参与啦。还笑我？好呀。哎，我觉得你们大家真的很棒哎、欸，真的很细心哎、欸，很细心哦，不是很细心，很细心哎、欸，就是。你们竟然连我眼眶泛泪这件事情都被你们看到，好害羞哦，有点感动哎，谢谢大家。嘿，对，细心，嗯，细心。哎，恭喜！妹妹别怕，今天妆不错哎，我今天换了一个新的隐形眼镜。谢谢 Alex 的行李箱。
嗯，好羡慕飞娃娃可以抽十次，还是我再来试一次？哎、欸，我这样不行呢，赌性坚决呢，我再试一次，我不相信，我也自己来抽抽看。啊、嗯？哎、欸，我觉得，哎、欸，我觉得不是哦，为什么我已经两次都是一封信了？那个没有看出来笑到哭的部分吗？共姑，你共姑我帮奶源。桃花哥好了哦 ，OK 好哦 ，Hello 小英，谢谢燕的行李箱，谢谢云婷的小鸡蹦蹦。话说主角跟你说他有看公演吗？真假的啦，那么害羞，不要浪费我浪花了哦。现在还有几秒，剩八秒了呢。谢谢 WZI 的我来签到了，算了，我不能再，我再试试看一下。哎，我不行了啦，我不能了，不能，我还要哎那个。谢谢阿汉的相守之心，傻眼，保暖员傻眼，哎、欸，傻眼呢、欸，哎、欸，为什么两次？我要边读书边好，那我们今天要走一个知性善良风，知性适合陪读风，我重新夹一次哈。我居然采购了，谢谢飞宝宝列车旅行。我现在没有开到四次，谢谢阿北的行李箱。对你来说应该很难吧？你只知道吃哪里有知性。我谢谢保奶员的白马王子。我跟你讲哦，那个史密斯，那个谢谢 WCI 的真情告白。我跟你讲哦，那个。会吃的人并不表示他不够知性，你懂吗？哎呀，我头发好乱。但是呢，就是我就是那种你知道，就是又很会吃，又很知性的人。礼拜五、礼拜六要模拟考，现在是什么？现在是要考什么？为什么要模拟考？我们来听个 ，Hello 焦糖 ，Hello YC， 我懂，但你没有知性。哎，露额头出来是最知性的，是这样子吗？谢谢阿汉的文手礼，就是可能要，我检查一下、哦。好，可以啦，其实可以。好，修蛋蛋请你乖，谢谢云婷的小鸡蹦蹦，小鸡蹦蹦怎么可爱、啊？小鸡蹦蹦。鸡蹦蹦，谢谢阿红阿华的玫瑰，对不起阿华的玫瑰 ，Hello 宝杰，修蛋蛋你乖乖，请你乖乖吃，不要想太多，不行啊，人家哦国中要模拟考是不是？比星期一的时候又多了几颗，你说豆豆吗？多了一颗，崩坏也不是一两天的事情，关特效吧，我送了好多小鸡耶，对啊，你怎么有那么多小鸡 ？Hello 默默无闻。谢谢云婷的，为什么小鸡蹦蹦？你怎么那么多只小鸡蹦蹦啊？你连中文都不能好看好，怎么知性啊？哦，哇，等一下，让我重新夹一下，我刚简直是堪称是超级恐怖，谁是谁送的？谢谢 WZ， 戳戳我 ，Hello Alex， 知心披萨好吃哎、欸，我也觉得知心披萨好吃，我也喜欢吃知心。等一下，先对我的那个刘海，等一下，好恐怖、哦！小鸡蹦蹦可以抽转牌，可以换浪花，真的假的？你到底在怕什么？我们早就习惯你啦，真的吗？但是我还是先把我额头先离开这个小鸡，太可爱了，谢谢云婷，老招式了，到底在怕？那我现在可以抽吗？Hello 妞妞，养鸡场错了吗？我要怎么转转盘啊？怎么 How to 转？我不能转啊！游戏说明哦，说收到五只小鸡就可以换一次，是不是？偶包族上线了嘛？对，而且加上我今天实在是太胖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今天还是好胖。等一下，我看一下我现在这样有没有好看一点？谢谢大家，谢谢
吃的饱奶源让我上小时班。看一下，哎呦，真的不行哎、欸，这样好了，这样。大家等我一下，先让我的这个，先让我的这个地方碰一点，可能有点塌掉了。今天眉毛怎么又不一样了？又不一样了吗？哪有，一样啦，你看错了，一样。过五十咯。你说体重吗？我在怀疑耶，我怎么觉得我今天越来越胖了？只有今天胖吗？真的，我觉得我最近越来越胖。啊，这样会看到痘痘吗？谢谢吉米周的喊我在一起，很好看了啦。Hello， 新来的朋友们，大家好呀！是不是大家来抽红包了？我们要来宣传一下了。可是我今天有点想要听抒情歌。我们今天来听《樱花瓣》好了，《樱花瓣》。我怕我抽不到红包哎、欸，没关系，这个应该可以啦，这抽得到。你乌梅崩坏不远了。心宽体胖，竹竹真的很胖。哎、欸，心宽体胖吗？没有，抒情歌，不是。我们来听个樱花瓣，我们来听个樱花瓣，还是这个火烧头比较好，对，它可以遮住我的那个塌掉的头发。哎、欸，我今天头发怎么那么塌、啊？是因为头发塌，所以看起来很胖吗？哎、欸，我怎么按到 Only Today 了？按错。Hello， 大家好，我是 AK。哦，谢谢阿北的一封信。Hello， 大家好，我是 AKB48TP 的原子竹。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点追踪，也可以到 IG 搜寻我的名字哦，也可以按追踪哦。谢谢大家哟。我来换个贴纸哦，我们来换个爱心哦，不要，跟今天好不搭哦。都会看到他的身影，或者是你有去日本的话，那这样子嘞，华丽。你本来就胖啊，嗯。Hello， 秀一宝宝，抢到了！大家抢到阳光，欢迎加入长颈族哦。我很瘦，云婷没事的，他们是在说我胖。没关系，我就胖，怎么了？我很胖，好热哦！天哪，吃芒果杯杯还能不胖吗？哎，你还哦要想力的高高，生气嘟嘴有点可爱耶！什么东西生气嘟嘴？谁生气嘟嘴？我33.9，呜，哇哦！我爱你，谢谢。今天真的似乎有点不对劲，肿肿的，有点浮气。对啊，为什么我今天看起来肿？我到底怎么了？我想一下，我昨天吃了什么？昨天礼拜几啊？礼拜天。礼拜二。礼拜二。我也没吃什么啊，水肿啊，反正就炸吧。我到底吃了什么？为什么看起来那么肿？好热！你几点睡啊？1:30。你相信我国一的时候29.8吗？那你相信我？那你相信我？你相信我高中的时候53吗 ？Hello， 可爱的马吉，羡慕过到不知道心情。对不起，我还以为我昨天在那个公演。Sorry， 你日子过得跟大家不太一样。现在也是53吗？没有，现在没有。Hello， 大家好呀，欢迎哦。哎，明天有谁会播啊？明天有谁会播？或者今天晚上有谁会播啊？现在58，你现在没有50了吧？可靠消息说，我现在48，49，没有吧？49。夜太美，尽管。夜太美，尽管再危险。哎，这是什么旋律来着？体检前还是要吃胖佬。叉圈。OK。胖圈圈的话，胖圈圈我最近还好了。等的是 Mina 前面要面宝宝，队长大哦，等一下队长大会播是不是？40:50，那我等一下去找队长大，49.9999，没有，49.3吧，
49.3。祖祖现在几岁啊？现在18岁，看得出来吗？麦圈圈吗？祖祖有听过东圈炸鸡吗？没有，那是什么 WDI？ 但我知道最近好像有一个新的炸鸡店，对不对？看不出来。哎，云婷，哎，晚点有面宝宝，连播先不要，应该不会，我今天应该不会连播吧？应该吧？应该啦，应该是不会先连，应该对，我今天应该不会连播。我今天体力有一点小小累，因为今天带竹马出去，刚刚睡醒，睡了午觉，刚刚睡醒，因为白天的时候带竹马去处理事情。现在有丽卡前辈在播，今天安分一点，好的，今天有点没体力了，今天怕没有专心在听别人在说什么，明明才16，不要骗大人哦。我满18岁了，真的。你刚不是说你高中的时候53公斤，所以你现在说不定是大学，好聪明哦！名侦探云婷，我天啊，云婷刚睡醒，水肿，是这样子的吗？等一下被拒绝哦。想你的夜，多希望你在耳机宝宝。智力18岁是不是？智力 ，Oh my god！ 我跟你讲，智力超高，好不好？Hello Sally，Hello 安安，亚素，我想说哪里怪怪，一头就是刚睡醒的头发，所以有点塌，你不觉得吗？你没有体力，可是神量依然很大。我今天讲话到底发生什么事？依然很大，没有我。Hello Julie，W T。脸颊旁边的头发没遮住轮廓，哎，没关系。今天脸皮厚，不怕被拒绝。没有，我是怕我没有办法专心听别人讲话啦。头发，外表17岁，身材18岁，智商19岁，所以总共66岁。Oh my god， 是用在加总的吗？请问一下，你是 AKB48TP 的吗？是呀 ，Yep。还有加鲁特，祖祖会 IG 的私讯吗？会是什么意思？就我对你的了解，你讲话一直都是这样。你说有点没带脑的部分吗？Hello， 为什么不念下去了嘞？可幻影战士，幻影西里 ，Hello， 幻影西里。竹姐说有去看我线上公演呢，害我很害羞呢，真的假的啦？请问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原子竹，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点点追踪，也可以到 IG 去搜寻我的名字哦。我们今天要听抒情歌，等一下。Hello， 袁静吗？静吗？打错，会回 IG 的私讯吗？我们不能回 IG 的私讯，因为没带脑是你家，因为我们有规定不能回讯息哦，云婷。没带什么啦，我就没有啊。你是幻影 Silly，Hello 幻影 Silly， 真的英主新饭吗？好开心哦！幻影暂时有点太嗨耶，那我们等一下听好不好？欢迎追踪，谢谢 WCI 宝宝。只能用看的吗？你说对，我只能用看的。他说你表现超好耶，哦姐哦姐，讨厌！你有 freestyle 吗？我跟你讲，我 freestyle 真的很差，我跟你讲，我真的非常非常佩服 freestyle 的人，因为像我就是那种一定要事先想好的那种人，你知道吗？就比如说我音乐一定要先想好，然后我真的没有办法 freestyle 的人呢，就是我真的无法。还有什么规定想了解？你终于知道自己没带脑了吗？没有啊，我是说你们是说这个意思吗？我是问号，疑问句，可能只是客套话哦，是这样吗？我相信了这个客套话，我相信。谢谢 Only 的守护什么什么之星，我要把我的痘痘遮住。竹姐有没有看到1分50秒的演绎？我这次有吗？没有吧。Hello 杨刚哥，还有 Only， 你也只会嗡嗡嗡嗡嗡 freestyle， 什么是嗡嗡嗡嗡嗡啊？为什么要嗡嗡嗡嗡嗡嗡嗡？呐呐呐呐呐呐呐！哎，我忘记这首歌怎么唱。天哪，这方面你跟妈有一样不擅长即兴的选，我真的很不行，我真的超懒，我 freestyle 真的超懒的。没有啦，他都说好话，那我相信了，我肯定做得很好。想问祖祖，你们收礼物可以收发夹、发饰之类的吗？
Uno 吧。哦，哇哦，谢谢耳机宝宝。哇，好开心哦！谢谢宝贝，谢谢宝贝啾啾我。这是忽然之间的哦，哇哦哇哦。等一下哦，下次直播什么时候？正常发挥就蛮有趣的啦。规定原子组不能过度用脑，用脑超过一分钟会冒烟，那还得了？谢谢耳机宝宝，你的 freestyle 是嘟嘟嘟嘟嘟吧？没有啊，我的 freestyle 是 ring ring ring， 希望听到你说嗨，拉长耳朵。ring ring ring， 铃啊铃啊铃，铃个铃个铃。晚一点点，大概两点左右吧。两点怎么了 ？Muno 啊，那个，你可能没有办法问我，因为说真的，其实我自己也搞不太清楚规定，所以是可以还是不行？你可能要问一下其他人。今天主厨很嗨耶，没有，我今天没有，对不起，我不该说。押韵在哪？还是数来吧，数来吧。竹姐说你好稳耶，真的假的？觉得竹姐一定是特别的爱我，她一定是偏心啦。我觉得她已经偏心了，她在讲这些话的时候已经偏心。这团四个170高，有三个都是笨蛋。哎，请你不要这样子好吗？不可以说我们的人笨好吗？我要捍卫我们的人的名声，不许你这样说他们。Hello， 米卡，好哦，我去问问其他人好了。那送竹的东西寄去10就好啦，我是不是不可以？哦，不可以发夹是不是？不能是发夹类的东西是吗？那谁最聪明？这样别人会不高兴欸。什么会不高兴？竹竹有说他稳，竹姐有说他稳吗？评价这么好哦。哎呦，竹姐哦，讨厌啦，竹姐，好害羞哦。有，不要讲笨，说不聪明就好了。有竹竹的 MC 就是稳。啊，我现在捋吗？哦。好啦，谢谢大家的偏心，觉得有点开心。竹竹不是说，我应该接吗？又是一个接电话是诈骗集团吗？不是，好像是一个爷爷，他是一个老爷爷，然后应该不是找我的啦，对。然后他因为他讲了什么，其实我听不太清楚。接电话那么斯文哦？不是，你接电话能不能先开静音啊？为什么要先开静音？应该是找你看旁边，我发一下红包。为什么我要看旁边耳机宝宝？为什么我不能抢？我已经准备好了。盛大开始，超狂优惠整点包餐，一元起，凌晨12点、中午12点、晚上6点不能错过。最优惠的价格，请点击下方精选大款，请免优惠下杀。别等了，立即上虾米购物吧。耳机宝宝，我已经准备好了。有点恐怖。耳机宝宝，近那么近 ，Hello， 我丢，都不要丢了啊！我丢。哎，对对了，讲到这个，我要跟大家讲，我们要一起那个呢，我要怎么丢啊？这样，嘿，耶耶耶！哎，现在骗截图都要这么狠的吗？什么意思 ？Hello， 智，都不要丢，看他可以撑多久，我自己丢。我以为你会继续顶，哎，没有。
你刚刚贴到手机萤幕上了吗？没有，我没有，我贴到手机萤幕上不是这样。对不起，我有点流鼻水。因为我刚刚。突然黑吗？你加 DC 就知道什么意思了，什么意思？我不要跟你们讲话了啦。哦哟，鸡宝宝，我抢到了。慢慢来啊，等一下啦，我要跟你们讲。我就没有看，你们直接跟我讲啦。你们直接跟我讲，好啊，冷战啊，订狗机啊，来啊，订狗机啊，哦，我们要来一起过中秋节，请问中秋节是什么？又没有抢到了，哇，铃兰花了，哇，啊，哇，糟糕，谢谢大家，不怕啦，来来输赢啊，来啊来啊，订狗机啊，祖祖抢输赢，来啊，为何我抢不到？哎呀，真的假的？摩羯座，摩羯座，摩羯座，摩羯座冷战第一名啊！我跟你讲，金牛座冷战第二名啊！抢屁抢啊！抢到啦！叮你个头！什么？我个头！我们来玩谁先说话谁就输了的游戏。哎，那我不就直接输了？今天就是只有我一个人自己在那边一直讲话啊！不怕，蓝蓝叉叉啊！哎，不行，摩羯座，摩羯赞好哦，摩羯赞。蛮的蛮某个输赢法什么意思啊？耶，我赢了，嗯，认输就好了。哦呀，不是这样好吧？哎，大家，我们20号早上过中秋好吗？大家，我那天会跟大家一起过中秋。上班，脑袋配不上用餐。你输了，你在看旁边啊，宝贝。男生女生配几点啊？中午，我是裁判，原子就输了，不好。为什么？欢迎战士啊！欢迎改回名字。早上烤肉赞啦。中午，中秋节没有直播吗？中秋节没有。不疯不休，裁判，赛判是什么？赛判是什么？裁判吗？我要记起来。好，超幼稚。Hello Ricky，Hello 小仓鼠。Hello， 12点吗？11点半吧，11点半。那个谁啊，谁在播？我改回名字是等迷你猪啊。什么？你说你要改叫等迷你猪吗？迷你猪今天在上班，应该。我中秋想跟喜欢的人一起过，我喜欢的是原子猪，可以，我们一起过。Hello Ricky， 我等等去打电话。你刚刚说几号，宝贝？20号，20号那天一样，就是我平常不是都是134吗？那我们就星期一早上播，嗯，对，云婷也要好，跟祖祖一起过，祖祖也开心。9月20号哦，对，好像是对，可以吃月饼吗？我跟你说哦，妈咪的朋友吗？算朋友吗？嗯，对，就是有一个妈妈，另外一个妈妈，就是妈妈的朋友，另外一个妈妈。然后呢，他就说他要亲手做月饼给我吃哦。蛋黄酥，想力不要，不一定有空。想力想跟大家过，但是怕大家没有空，所以想力在问大家想不想跟我一起过。好好哦，真的可以吃哦。我们家不能吃柚子，竹妈有在吃那个。哎，大家要注意哦，就是家里长辈啊。家里长辈有在吃长期处方签的都不能吃柚子类哦，比如说柚子，然后葡萄柚，什么什么柚类的都不能吃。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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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林狗，所以大家要小心。我可以拒绝想力吗？想力会难过，想力会哭哭，大家可以不要这样欺负想力吗？
没错 ，Lingo， 没错，没错 ，OK， 没错。哟，人好，还有田中，还有草莓卡，还有呱呱 ，Check it out， 哟，可以吗 ？Check it out， 哟、yeah, ，可以，没问题。Hello， 皮卡丘 ，Hello， 草莓卡。是哦，原来不能吃哦。对，所以你们如果长辈有在吃长期处方签的，不可以让他。哇哦 ，Hello WZI， 谢谢你的戳戳我。哇，这个什么 ？WZI 一百分哎 ，WZI， 哇哇，我的手超忙啊嘿，有哎。好，我知道为什么我抽得到了。我跟你讲，我已经延迟了五秒我才抽到的，但是呢。但是呢，我跟你讲，我觉得大家都没有在认真听我讲话，大家是不是手机都没有放在自己身边，都没有好好打字？为什么大家都没有在哦调虎离山之际又没有抢到？为什么我隔五秒才抢？哎 ，Hello 品贤，谢谢仙的麦克风哦，这根本就是为了我打造的、啊、黄金麦克风，被发现。还有志伟哥，柚子会影响慢性疾病的药效，对，所以。大家要小心，对，被发现了，在忙啊，好啦好啦，在忙在忙，知道你们在忙。Hello Yan， 难道说 Yan 是我知道的那个 Yan 吗 ？Kiki 做你的吗？哇、wow, 哦 ，so sexy， 这个哇哦， wow, 这个哇哦， wow, 这个礼物很性感哦。你唱歌用铅笔就好了，用什么黄金麦克风？为什么我只能用铅笔？我很认真哎、欸，在等红包。爱欲苦累，无言以对，要怎么打字啊？谢谢耳机宝宝文首领，恭喜成长！你的话题飘来飘去，怎么专心啊？我们就是这样啊，你只要没有认真听到的话，谢谢阿汉的招招招招吗？他是念招招吗？Hello， 小仓鼠，你知道的是在乌美的那个欧洲人吗？燕是那个很欧的燕吗？对啊，对对对，我也听说他叫燕。我听说是我们家陈宝宝的宝贝，是我们家陈宝宝的小粉尘，是吗？是吗？安诺安诺 ，Hello 马吉，还有一个是木木啊、哦，还有一个招啊、哦，招招木木。又起在周周哦哦，谢谢林哥哦，谢谢木哦，木木是那个抢走我恩宠的那个人吗？说到麦克风，今天喉咙适合唱歌吗？我想听歌哎，可以啊，那有什么？你今天 OK 啊？今天很 OK， 还是他就是抢走我恩宠的人，不要讲了，不许提到他的名字，就算他很可爱，我还是不会原谅他的。我是会，你也在等是吗？我想要点歌哎，你们想点什么歌？我在等你看旁边啊。潮木木吗？潮潮木木还得了？什么什么什么问什么？哎，这个不对，又起在朝朝暮暮的，又起在朝，来一首甜。来首死了都要爱，是认真的吗？不要生气吗？谢谢西恩的红包，谢谢你在我看荧幕的时候 ，no， 林狗，祖祖是吵吵木木吧？又起在吵吵木木。好运来吗？大家到底想听什么？赶快哦，赶快哦，来哦。来，哎，好玩，哎，来，哎，好哦，谢谢燕的红包，怎么那么好？谢谢燕，燕燕燕，没事没事的，你可以留着，你去我们家晨晨那儿丢，你去我们晨晨那儿丢，又没有抢到，谢谢红包，谢谢，想听舞单，唱给你听，哎，来，哎，好玩，哎，来，哎，好玩，什么什么，什么，哎，来，哎，好玩，哎，长最好玩。哎哦哎哎哎，西恩哎，不是这样吧？西恩不是这样吧？不是这样子的吧？直接没有呢，想听静悄悄。还有呢，还有呢，我刚刚听到了好运来，静悄悄。好，我就这两首，现在目前这两首，好运来，静悄悄。还有呢，好运来，静悄悄。
好运来。这是五单的话，你就要被急了。被急是什么意思？谢绝好运来。谁点的好运来啊？有，刚刚看到好运来啊。今天的游戏不是这个吗？祖祖转头的时候发红包，大家可以先等等嘛，可以留一点吗？我还要过中秋节。Hello， 各位，可以不要这样吗？留一点安静是不是 ？Hello Sally， 好运来，好运来，然后呢？好运来，然后呢？大家想听什么？好运来，然后呢？我忘记了。好运来，然后呢？好运来，好运来，静悄悄，安静哦。好运来，静悄悄，安静。为什么大家都是放这种歌呢？那我们来一首《痴心绝对》，大家觉得怎么样？好运来，静悄悄，安静。好运来，静悄悄，静悄悄，安静。等一下哦，你有看到幻觉？哦哟，耳机宝宝。你们是因为这样，就是没有看到我 cry cry， 你们就不开心是不是？你们真的是？难道要我真的为了红包 cry cry 吗？谢谢红包。怎么样？现在是听得到麦克风的声音吗？一个都没有抢到 QQ， 哇，糟糕哇！等一下，好运来，静悄悄，静悄悄，然后呢？静悄悄，然后呢？然后安静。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谁？哦呀！我要给你们 echo 回音的。哦哟！哦哟！哦哟！我想听。好啊，那你等我一下好不好？吐，吐，你等我一下。安静。哎呦我的妈呀，刚刚发生什么事情，怎么那么大声，我的耳朵好疼啊。卢卡开，哎呀，不是这样吧，不是这样吧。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讲到这个呢，就是想到说那个三周年的那个祝福，就是希望大家好运旺旺来。有需要静音或是调整一下吗？不需要吧？需要吗？竹现在都变成大家被欺负的担当了。没有，我是被宠的那个人，不能这样讲。就是你知道吗？这是墨菲定律嘛？好像也不是墨菲定律，反正就是不可以一直讲这件事情，不可以一直讲这件事情。你一直讲这件事情啊，就会变成这件事情。所以我要说，我一直都是被宠，我一直被宠，一直被宠，一直被宠，就是被宠的。没有，我是团宠，就是团宠。嗯，说祖祖比他还吵，你有想要反驳的吗？当然是他比我吵啊。啊，现在就是。哎，我的灯。稍等一下哦，各位。这样子嘞，我的灯坠落了，我的灯。啊！啊！啊！嘿！嘿嘿！嘿嘿！这样子呢？这样子呢？这样有音乐吗？这样子有声音吗？嘿，迎着好运，兴旺发大红，是啊，祖祖没关系，祖祖就是明灯啊。没有哎、欸，真的吗？没有。这样嘞，这样嘞。你勤劳生活美，你健康全程在。这样子嘞，很小声。有了，好了，好好好。这样子就有了齁，太小声了吗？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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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叠个千纸鹤，再续又没了。是不是？等我一下哦。你勤劳生活美，等我一下。健康传承在，你一生的忙碌为了笑逐颜开。打个正过节，请春风剪个彩。时代，你幸福的家园来吧，花盛开。好运来，祝你好运来，好运来带来喜和
这样有吗？明明就有，谁说没有了？哎，好呀，叠个千纸鹤，再系个红飘带，愿善良的人们天天好运来，勤劳生活美，你健康真常在，你一生的门为人笑，昼夜开，打个中国结，青春梦见歌彩，保暖人。年年好运来，祖宗被欺负了没有？祖宗被宠着，不许乱说话。你幸福的家迎来吧，花盛开，好运来，祝你好运来，好运带来了喜和爱，好运来，好运来，你要去洗衣服了是不是？好事多的一封信，对，我是团宠，团宠才对。听完都大吉大吉，大吉大利，今晚吃鸡哦，好想吃鸡腿，好运旺旺来。可是我今天中午吃了，所以好像还好，好像又没有那么想吃。祝你好运来，好运带来了喜和爱，好。超好运的痣，四海好运来，好开心哦，大家好开心哦。我妈问是哪一台在唱好运，我先去洗衣服加洗澡好了。好运来结束叫我，柯四海是什么意思？我成功了，什么东西成功了？祖祖，你有快递去拿一下，什么？好开心啊，小雨宝宝真的好。最想要看到是你的微笑，在我眼中，你是最好肉麻的调调，你不会知道我爱的静悄悄。怎么往下聊，全都怪我太胆小，一看着你傻笑。比什么啦，福福猫什么？吃一个月鸡腿根本就是温拿是什么意思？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只是心跳的声音。柯四海是谁啊？你就是唯一。什么东西啊，塔瓦刚才没有嘞。 Winner 是谁？ Winner 谁？你说我是 Winner 吗？温拿等于 Winner。 我爱你太清晰，想起一云仔仔，羡慕祖祖可以吃一个月的炸鸡小眼神，真的，因为你前面超爱吃炸鸡腿。结束了，谢天谢地。我爱的静悄悄，温拿不是五虎吗？五虎又是谁？温拿是一个，真的假的？啊，真的吗？我真的不知道哎。云也想要吃一个月的鸡腿，我也觉得他想吃。哦，我真的不知道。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只剩心跳的声音。谭吗？谭咏麟吗？你不是我们这个年代的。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不敢有你的呼吸。郑涛，我的心会惊醒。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只剩心跳的声音，坚定了我爱你的决心。此刻你就是唯一。限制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不敢有你的呼吸，因为我害怕这是梦境。今天会到几点？会到想你100点。柯四海以前牵牛
真的假的 ，Doxy， 我这就不念了，因为这个好像跟稍微有点政治。这首歌是什么歌啊？这首歌叫《静悄悄》，别勉强了，年代不同，不同烧脑，真的很受打击。好险不是去问陈宝贝，陈宝贝他可能会说什么？那个是什么？陈宝贝真的是哈100分可爱呢，陈前辈，谢玉安的玫瑰。好爱你哦！哦，谢谢云婷，还有阿福。大家还要点歌吗？再两首，我要站离了吗？好，祖祖知道西洋文，苏洋文才对，苏洋文，苏洋文，苏洋文，那是什么？可以吃吗？他会这样子讲吗？那现在当红的时候，陈可能还没出生吧？可能我刚出生哦，所以到几点啊？可能 maybe 10点吧。谈了一天，卢卡在直播，真的，哦有，他们刚刚跟我说。久久的，我想你已表现得非常明白，我懂，我也知道。好，等我回来发红包，怎么那么好的鸡宝宝，又想要害卢卡了吗？没有。你说你也会难过，我不相信。牵着你陪着我也只是曾经，希望他是真的比我还要爱你，我才会逼自己离开。你要我说多难堪，我根本不想分开，为什么还要我用笑来带过。追赶跑来跑，我不知道，我只知道堆堆堆堆堆堆堆掉你爱心。我也很喜欢这首歌，我好像学会了第二首还第三首中文歌就是这个。好好过，你已经远远离开，我也会慢慢走开。为什么我连分开都迁就着你？尤其是主场的嘛，哦，要跨日吗？我先去买咖啡，应该没有。那不然我们等一下再来唱一首晚安好了。几人份的长谈，三两句晚安。猪到素海素还真吗？素还真真的不知道。感情陪我谈了一天，还有路人学会了歌曲却变不到字面上的意思，安静。我想你已表现得非常明白，我懂，我也知道你没有舍不得。说你也会难过，我不相信。牵着你陪着我也只是曾经。霹雳布袋的男一哦，那苏阳文嘞？苏阳文是男一吗？变变傻傻，变半啊，半变半变傻傻，对不起，太远了，我看不到。你要我说多难堪，我根本不想分开。不知道很正常啊，素还真迷都很多年没看到他了。可是这是布袋戏是不是？霹雳布袋戏，我不喜欢看布袋戏。包容你也接受他，不用担心的太多，我会一直好好过。你已经远远离开。哦，他是金光布袋戏的男一哦，所以不一样就对了。我只有看过，没有看过，对不起。蜜雕才是布袋戏的男一吧？什么什么 ？Hello 黑流星什么？我没看过，我只有。嗨嗨，晚安，大家晚安。为什么还要我用微笑？
在呢？我没有这种天分，包容你也接受它。若分担心的太多，我会一直好好过。你已经远远离开，我也会慢慢走开。谢伯承的补梦丸。分手都拯救着你。哦，戏出同源，那后来分了。哦。包容这么快，我会学着放弃你，是因为我太爱你。阿猪 QQ， 年轻人接手和商业考量之后，布袋戏没有超偶灵魂啊、哦？真的假的？聊天室跟竹竹是两个世界吗？什么意思？哇，糟糕了！哇，我是玉安的性感的 Kiki， 啊、oh, ，sexy girl， sexy girl 哇 ，sexy girl 哇，哦，超级 sexy girl 哇，我们来听晚安。哦，我最近真的好喜欢《晚安》这首歌哦，好听哦，天哪！有在同一个世界过吗？当然有啊 ，Hello Marcus， 感觉现在布袋戏已经没有以前那个味道了。我其实真的不太看布袋戏，我会看那个有人在那个刀枪剑棍的那个是什么？谢谢阿汉的 Sexy Kiki，Thank you，Thank you。那就先晚安了吗？没有吧，没有没有没有，这啊这首歌真的超好听的耶，送给啊、哦、大家，欢迎来到大家欢迎来到竹竹的直播间，今天就让我来这里为大家献上一首晚安，希望大家在这个辛苦的忙碌中的生活呢，可以有一个平静。安静，感觉到疗愈的刀枪剑棍是什么？就铿铿锵锵的啊！没有要下，没有要下播。贪恋的交集，慢慢的长夜。对，平静。谢谢钟颖的告白气球。神色太慌张，你眼神逃避。的令人着迷，我看一下有没有歌词，等一下啊。如何总留恋着装暧昧的秘密？曾经多少个牵肠拉扯，不是夜晚。等一下啊。到现在热情褪成模糊的感叹，何必拿真心与寂寞去纠缠？既然分的长短都算两句晚安，惹多情的遐想却轻易的走散，情意绵绵总遇见一丝牵为难，总是不能抵抗你信守的晚安，执迷于你忽远忽近烂桥段，迂回一句晚安，多情人却自找难堪。空心是什么、啊？等一下，我们来一首，我想想看哦。等一下来放什么歌好？总是会有好听的时候的。咦，空心是什么？是什么？空心是什么意思？主主认真唱歌真的好听哎，不要装。的令人着迷，为何总留恋这种暧昧的秘密？暧昧的什么？暧昧的迷离。曾经多少个牵肠拉扯，不舍夜晚，到现在热情褪成陌路的感叹，何必拿真心与寂寞去纠缠？空心菜没有装啊，也是煮煮一部分。既然分的长谈到三两句晚安，惹多情的遐想却轻易的走散，情意绵绵总遇见一丝牵为难，
飞镖，好运安好思源，总是不能抵抗你信手的晚安，执迷于你忽远忽近烂桥段，迂回一句晚安，多情人却自找难堪。这么说好像也对哈，我一直不知道他在哼什么，是什么意思？几人分的长叹到三两句晚安，惹多情的遐想却轻易的走散，情意绵绵总遇见一丝牵为难，总是不能抵抗你信手的晚安，执迷于你忽远忽近烂桥段，迂回一句晚安，多情人却自找难堪。对，这个晚安不同的晚，迂回一句晚安，多情人却自找。再给我一次机会，再给我一次机会，我刚刚最后一句唱错了，再给我一次机会，丢丢丢，再次。迂回一句晚安，多情的人始终难堪。啊呀，只有一次机会好吗？来不及了。对 ，TikTok 歌，突然又有点想听《飞鸟与蝉》了。可以啊，我们来听《飞鸟与蝉》。光泽的空心这首歌最近听翻了。哎，好啊，那我们来听一下。空心是不是？空心，空心听完以后，我们就来听《飞鸟与蝉》，飞鸟和蝉还是飞鸟与蝉？我们来听个，什么什么 In a bad romance， 我们要来听什么歌呢？我们要来听什么歌？我们要来听什么歌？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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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猪头与蝉，现在是在即兴，我的 freestyle， 我开始突破了自己了，各位。丢丢丢，今天天气晴，我想要吃蛋饼。为什么我想要吃蛋饼？因为有很多个字那边押韵，很憨。嘿，馅饼、煎饼、月饼、可丽饼、刨饼、曲饼、剁饼、雪花饼、扇饼、摊饼、南饼、心脏饼、母饼、鸡饼、双饼、蒸香饼，大家都是蛋饼的好朋友。嗯哼，嗯哼，嘟噜嘟噜嘟嘟 ，biu biu biu， 今天真高兴，嘿，我想要吃蛋饼，哼，为什么我想要吃蛋饼？押韵，什么东西？你为什么要来跟我道歉？怎么了？要装冷淡，小心殷勤的一挖掘，一路空心小块入冰，为颜色听听听那冰，雪山那冰尘埃落定，模糊不清晰的冬天，文艺复兴有求冰，一反正夜里打起一句，大家都是在别的好朋友。太久没唱了，段大开了，你有病啊？我没有病啊。好的，我们听到一首开心的歌了以后呢，我们就要继续听祖祖听美丽的歌声了，唤起啊八嘎哦，八嘎哦，还是八嘎哦，高歌离席。哎，我们刚说啥？听啥歌来着啊？空心，空心，光泽的空心，三点水，点横，撇，勾，竖。横勾，横竖勾，横竖勾吗？横撇勾捺撇是什么意思啊？
主厨知道今天是什么日子吗？你爱上我的日子。Hello， 小雨，好牙鼠，慢怎么说？因为你上次直播说的人，我是其中一个，什么意思？没事啦，飞镖，我刚刚解释了这件事情，就是呢，就是，虽然有点害羞，但其实我是。其实笑到哭了，笑到流眼泪。我没有哭啊！哎，你们大家传讯息给我，真的吓到了。我还想说，天哪，我怎么了？我什么时候哭了？还在那边一直思考，想说，哎，今天是我生日，怎么可以啊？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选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 选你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你买 gay 哦，什么东西又提，什么东西啦，没事啦，没事啦，真的没事，大家不要再编了。哎，这首歌蛮好听的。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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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种歌声幸好我没生日。陈来了，是哦，他是男生，吓死我了。Hello Google， 我最近发现我身边好多人叫陈陈哦。男生女生都是哦，就是不同城，然后晨晨晨晨，然后我就忽然听到有人说晨晨晨晨，然后我就说谁在哪，然后就哦，好多人都叫晨晨，我们家晨晨前面的名字真是100分可爱，嗯，可以。铺啥这种？晨晨晨晨晨晨，还有啊，还有很多，这个也是晨晨啊。什么？我看一下哦，还有什么？这个也会是晨晨啊，晨晨，晨晨啊，还有什么？晨晨啊，这里还有没有第五个晨晨？为什么有五个晨晨啊 ？Hello 阿杜 ，Hello 少爷 ，Hello 初风。对啊，我看你要打多少个晨，楚楚的爱好也是晨晨啊，我的晨晨是这个。对，队长大爷也可以叫晨晨啊。对，对耶，沉甸甸的晨吗？楚没有，是说身材吗？好，对不起宝贝，他的那个后半段呢，音稍微有一点点，嗯，我看等等，还有一个晨晨，可以，小粉晨，我也是小粉晨，你有种就在 Daisy 公演的时候叫队长大晨晨啊？哎，好啊，我们下次来试试看好不好？我们下一次那个公演的时候我来排队，你是想被揍吗？好想，哎，我想试试看呢。Hello， 阿平，58kg 层层的，实现您勇者的命运。哎，好酷哦！哎，好想买这个，它可以用那个，你知道4S 开头的那个有胆 MC 叫个层层。好啊，好，我下次来试试看。感觉队长大会更爱我，一天被队长大走，我这里压100哦。现在就可以跟队长大联播，叫他层层啦。不要，今天不联播，我今天没有力气，我今天会没有认真，没有办法认真听。还有博翰，感觉就没在怕的，不要在正式场合尝试吧。我可以后面加一个前辈啊，后面加一个前辈啊，试试看。如小雪落下海岸线，滴着。隔季节某一天上演，对，前辈，有相遇的。可是你现在蛮有体力，认真闹的、啊。好，那那我等一下先试试看好了，我等一下试试看跟队长大直播联播，他应该不太会答应我。
你是三月，你就如期出现，海之角也不再遥远。你骄傲的飞燕，我栖息的夏天，听不见的宣言，重复过很多年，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吹远梦念的侧脸，吹远鸣唱的诗篇。你骄傲的飞燕，我栖息的夏天，啊啊，唱错了，却不同的世界，却从不曾告别，曾黑夜的想念羽化我昨天，在我成熟的笑脸，你却未看过一眼。丢丢丢丢 ，biu biu biu biu， 好了 ，Andrew， 好了 ，Alan， bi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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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u。那我们等下来试试，那我等下唱完这首歌来试试看。你说空瓶适合许愿，在风暖月光的地点，第十三月你就如期出现，海之角也不再遥远。栖息的夏天，去无间的旋律，重复过很多年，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吹远磨练的侧脸，吹远鸣唱的诗篇。你骄傲的飞燕，我栖息的夏天。什么？这样大最近很忙的感觉，不太会想连播。我等下试试看好，如果他连忙就算了。竹姐说她明天来看我，真假的？好啊。我昨天在我成熟的笑脸。所以你要承认了吗？不然我要哭给你看哦。什么意思？的飞语什么意思？我栖息的。去不见的雪山，重复过很多年，被危险的思念，被季风吹远，吹远默念的侧脸，吹远鸣唱的诗篇。我跟他说你很高兴，我也很高，我真的很高兴啊，我也很高兴，什么？我真的很高兴哎。除了有看壮大的那个美食节目吗？还没看，今天晚上看。刚去洗衣服了，真的。好，不对，是上次直播是认真的。什么什么东西？什么意思？你却未看过一眼。好浪 ，biu biu biu biu， 什么意思？什么意思？Do you mean？ 我来乱的。What do you mean？ 点播105度的，来，宝贝，你等我一下哦，宝贝，我们先来试试看对讲大脑搞连播。在我成熟的笑脸，你却未看过一眼。好，剑骨。对讲大会不会拒绝我？猜猜看。就金，我们的队长大会不会拒绝我去叫队？哎呀，好怕！嗨，嗨，怎样？你要怎样？大错那？怎样？你要再找人联播？他们说、啊，他们说让我叫你晨晨前辈，可以吗？我晨晨前不行，晨晨前辈是已经有这个人了，我不是晨晨前辈，我不能篡位。那你叫晨，对对对，我叫你晨晨，你叫我晨晨，从来没有人叫我晨晨呢、欸。晨晨，可是那样你有想过晨晨的心情吗？叫大，我们晨晨，大晨晨不要，大晨晨也太难听了吧？大晨晨跟小晨晨吗？大晨晨太难听了啦，我不要叫大晨晨啦，我们要。
我们要尊重晨晨的心情，晨晨已经当晨晨很久了。哎，有红包哎！哇，谢谢红包。赌徒说，赌徒说晨晨老前辈哦，他说的。你说我吗？还是那个晨晨？他说我还是说晨晨？说我是不是晨晨老前辈？是赌徒、哦、可以不用用。我跟你们，我教一下赌徒哈。我跟你说说话的艺术哈，就是有时候不要用老这个字，有时候可以用大这个字，像是晨晨大前辈或是大胸膛们，就听起来就会很愉悦，就是心情就会很好。就教一下赌徒这个说话的艺术。谢谢唐台小弟的吻手礼。对对对，没事没事。陈大可爱，陈大可爱听起来就有点。感觉是一个很奇怪的人，陈大可爱，就好像我叫你竹老江湖是一样意思。啊，不对，你不是竹老江湖，你是竹老油条。哎，竹老油条，你是竹老油条、啊，竹老油条，我是陈大可爱。对对对，哎，我是竹老油条，还不错啊，我觉得你是竹老油条。哎，竹。竹老油条听起来还蛮好吃的哦，算是不错的绰号。竹老油条，哎，这家店会红哎，这家店感觉蛮赚钱的。哎，有人问说老江湖跟老油条不一样吗？你觉得老江湖跟老油条一样吗？老江湖是在江湖上游荡很久，它不一定是一个油。对，我跟你说，对，它不一定油，重点就在油这个字。老江湖的人，老江湖不一定油，可是老油条一定，老油条是很油。我是不是我今天脸好奇怪？是不是很懂你？你很懂我，非常懂我。你很懂这个字面上的意思哦。所以，我跟你说，所以我是老江湖，你是老油条。没有，你是大可爱。哦，我是大可爱，忘记了，我是陈大可爱。对对，我是陈大可爱。对，加了有人说，西恩说竹竹都不洗头，所以一定很油。对啊，你名副其实这个绰号了，原子竹。哎，原子竹，我跟你讲一件事情哦。我最近剪不是剪短发嘛，就是剪很短。我最近洗头超快，所以我最近洗头的次数有比以前还多。对的，所以我跟你已经不是同盟，就是同种人了。没有啊，我跟你讲，这就是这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啦，我什么时候是你的上梁？哎，如果我是你的上梁，我们屋子会倒哦。你看那个下梁跟上梁的身高差太多。这个不行，这个屋子不坚会倒，会倒歪，屋顶会歪。对，屋顶会歪。你还是不要认我当你的上梁，还是我认你当我的上梁好了。那你我认你当我的上梁了啊？那你就要不洗头了呢？我也是可以不洗头啦，反正我头发变短，对啊，没差，没有人看得出来。所以，哎，短头发比。短头发的不洗头比长头发的不洗头还比较能接受吧，因为长头发那么头发那么长。哎、欸，所以你的意思说叫我要违背我们的规矩，然后去剪短发是吗？我没有没有，我跟你不是同一个，我就我跟没有没有，你还是长头发好了。我就哎、欸，你有剪过短头发吗？跟公司说是队长大叫我去剪的，他说你这样不好看，不要在那边不要在那边乱下旨意。哎、欸，你有剪过短头发吗？小 baby 的时候，不是小 baby 啊，就是幼稚园的时候有那种男生头这样。只有那时候，只有幼稚园的时候，然后就从来没有。嗯，哇，那你蛮厉害的，从一而终的长头发，真假的？我就是对啊，因为像我大学的时候有剪过一次短头发，我好像我觉得因为工作吧。哦啊，因为你们不能随，就是你们的那个叫什么 model 卡，对，上面长什么样子，人就要长什么样子。嗯，所以就如果你剪不出来，然后因为我那时候没钱，所以没办法重拍。哎、欸，那你现在有钱重拍 model 卡吗？我后来有重拍啊，我后来还是有重拍。哦，你后来有重拍，是自己付钱的吗？当然啊，当然，当然，当然。真假的？那我们拍卡。要自己出啊？付多少钱？这可以说吗？还是商业机密？我第一张 model 卡15000，当 model 要先很有
钱呢、欸？等一下，然后我那个时候花了一年还完这笔钱。哎、欸，等等等，是不是所有的模特进去都一定要拍那个这个模特卡？就是因为试镜什么才可以用？对。然后他会帮你装法那些，然后帮你就是调整吗？还是什么的？对。啊，每家模特公司都是这样的吗？差不多吧。哦、一年才还完呢、欸！哇，模特其实是个真的是很辛苦的职业，而且我们鞋子都要自己买啊。那你就有很多双高跟鞋，可是你那么，可是模特那么高，模特还需要穿很高的高跟鞋，就很矮啊。我在模特人矮、啊，你没有很，你在模特界是很矮的人吗？是啊，你不是170几吗？71而已啊。171在模特界是很矮的人哦。对啊，我们大秀要那我大秀最矮是175哎、欸，真的假的？真的啊，最高是到188、189都有哎、欸，190的都有。哎、欸、不，可是我觉得这个模特这个身高的定义可以就是更改一下，因为其实现在的人不是都偏矮吗？没有啊，现在人都偏高吗？真的是一代比一代高哎、欸，真的假的？现代人发育这么好？嗯，本来176，然后后来越来越高变178，然后再越来越高变180，然后后来越来越高变182，然后后来188这样。可是女生长到180公分以上是很吃亏的事情哎、欸，因为啊，因为你就是走到哪，人家都会觉得你很高，然后就会有一种你很，我不知道哎、欸，有时候可能会觉得比较，可能是因为距离比较远，就会觉得比较高冷吗？就是比较有距离感，啊、你懂吗？就是啊，你不懂，因为你不是矮的人，就是矮的人对高的人的感觉，就是可能是因为距离很远，所以矮的人会觉得高的人就是比较可能高冷一点。可是我在公司你。现在公司也很矮啊，然后我也是抬头看他们啊。你可是你的抬头跟我们抬头不一样，我们抬头是这样，我也是这样啊。你抬头顶多这样，我抬头是这样，你抬头是这样，我是这样。你最好是啊，然后他们真的这么高啊，好可怕哦。好吧，那我只能往那个。童装界发展，我在童装界应该算是高的哈，153。我怕你的长得不能去童装，就是不是身形对不对？身形不是，我说的长得不能。你说我的脸？你说我的脸吗？对，你刚刚在说我的脸没办法，他们要成为童装界的 model， 那种有点有汗淋，然后眼睛大大。哦，我懂啊，你懂吗？因为小孩子，小孩子要圆滚滚的，对，小孩子要圆滚滚才好。对，我像我这种就是明显经过岁月摧残的就不太行了。对，就是没有那种幸福美满的感觉。不是因为长大，说真的，你这个 baby face 其实也会不啊，所以对，就是胶原蛋白。对 ，maybe baby face 没有就没办法了。我最近超有感这个胶原蛋白的流失、欸，真的超级有感。我跟你讲，那我到时候推荐你吃一个胶原蛋白锭，蛮好用的。真的吗？真的，我现在确定。好，因为你知道我之前一阵子啊，就是因为可能就是你知道练舞太累啊，这样我就流失很多的胶原蛋白、欸，你知道吗？我这边都有纹呢、欸，你知道，然后整个吓到，我就开始狂吃我的那个糖。哎、欸，好像有哦，你好像有流失哎、欸。你跟我一样，就是这边开始会有那个对啊凹陷的那个线。对，哎、欸，你有哎、欸，嗯，我也有，我其实很不喜欢。我以前我觉得人就是这样子，就是以前我不是很婴儿肥的时候，我脸大概是这就是这样蓬起来的。对，我以前也是的、啊。对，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脸很胖很丑。就是那时候很想要脸很瘦，然后结果现在变成你真的脸凹下来了，你就会觉得哦，怎么这里一条线这么烦啊，什么什么的，就是会塌塌的。对，真的是，我觉得人很难，人都不知足，真的。好啦，吃胶原蛋白，吃胶原蛋白。我等一下传给你。哎、欸，真的有用吗？我觉得蛮有效的。真假？好，我要吃哦。好，我觉得我最近我。
还吃什么？吃什么东西可以补充胶原蛋白？吃猪脚可以吗？猪皮，猪皮可以。然后那个海鲜，我最近海鲜吗？海参，海参，海参，嗯，海参，海参平常也太吃不到了吧？海参太高级的那个喜宴什么感觉才会出现的，那尾牙才会出现的东西，平常哪会吃海参啊？欸，我妈很爱吃啊。你妈平常会买海参来煮，因为她不是，她不会啦，她就是点到那个，比如说自助餐什么的。哦，有的话就会吃。哦，那行，因为燕窝，哎，我，你吃过燕窝吗？有，我吃过一次。我完全不敢吃燕窝，哎。还有那个啊，那个白白的那个跟木耳长得很像那个东西叫什么？那是燕窝啊！不是，另外一个鱼翅，不是。就是燕窝，甜甜的银耳，不是白木耳，不是白木耳，雪耳，有人说雪耳，银耳，银杏，银耳。哎，我跟你说，我也超讨厌白木耳。对，那就是燕窝，银耳就是燕窝，是吗？我不知道哎，但我不敢吃燕窝哎，那燕窝不是燕子的口水吗？对啊，是吗？还是我一直误会？是，对不对？燕子的口水啊！我光想到这个就不敢吃，我不懂怎么会有人敢吃燕窝。谢谢自己的真情告白。哎，有人说银耳就是白木耳，哎，哦，真的，真的，我学到一个新知识，银耳就是白木耳。银杏，他说防老年痴呆了。银杏是防老年痴呆，它是那个末梢血液循环，你知道吗？银杏吗？对，因为末梢血液不好的话，你就会失去那个比较少部分的记忆，所以你就会变成比较笨啊，就会比较。那个末梢血液循环不好，就是那个阿嬷，你怎么没感觉那个，对不对？对啊，银圈圈就是有银耳，要不是银耳，银杏啊，银杏。所以如果你哪一天就是没感觉，就要吃银杏这样子。没有，那个要提前预防你。你没感觉才吃的话，那也是伤到了。没有，那你请问要几岁开始才是提前预防？我现在就有在吃啊，但我是一个礼拜吃一次。你太早了，因为 我都没在吃哎。没有，因为我头本来就血液循环本来就不好，我很容易头痛啊。你啊，我也很容易头痛哎，我也是偏头痛的人。那你怎么还不吃？可是我觉得还好啊。但哎，我因为我。你会痛到就是眼睛那个畏光，然后很痛这样吗？有时候会。那你要吃的吗？可是我觉得我就如果我有工作的时候头痛，我就会吃头痛药，没有的话我就是洗澡睡觉，就努力让自己睡着。不行，我跟你讲不行。这样不行吗？会爆掉，很危险。真的吗？真的。真的。对，那是要吃什么？就是要吃什么？我再把那你推荐一下，又要传给我。等一下，我们的这台很像一个那个保健，就是养儿防老的那种台，老人直播。我大概跟你解释一下，就是寻圈圈呢，因为它是有广告的效益，还有跟那个什么，好像又还有跟国家签订一个什么东西，所以它的价钱会比较高。可是其实有同样配方，然后同样功效的另外一家厂牌的东西，也是一样的功能，然后也是为了要防止就是末梢血液循环退化这件事情的一个东西。你怎么知道这件事啊？因为我们家血管本来就不好。啊，欸，我觉得你很提早预防欸。因为我身体真的就以前就有点不太好，我以前是那种有那种生病，然后请了一个月还两个月在家的那种，都没办法去上。欸，那你是不是吃不胖啊？没有，我现在就你吃的胖。可是通常就是身体不好的人，他就是其实他的那个吸收就不好，就是很容易他吃很多东西，可是都吸不进去，就是身体吸不进去，那是肠胃不好。哦，那是肠胃，是肠胃不好，或者是甲状腺不好。哦，甲状腺我知道，甲状腺亢进。对。但我个人其实没什么这些概念啦，因为我个人我觉得我觉得我还没
可是我觉得你那个血液循环真的不行，一定要开始。哎、欸，你是不是很想说？我觉得你年纪差不多要开始。啊，不是，我是说你的那个血液循环、哦。我觉得你其他不吃真的还好，可是我觉得你那个真的不能不吃、欸。哎，就是那个血。你是血液循环？哎、欸，我超容易贫血的，我是易贫血的人。我也是啊。我之前有对，我就是起床，然后一转头我就直接倒地上、欸。哎，我也是。如果我今天这样，就是躺在沙发上。然后躺一躺，如果我突然间就是瞬间要起来拿个东西，我会晕。你就是你这样不行，你就是血管不好啊。对啊，我血管还行吧。哎，没有，我觉得我其实也蛮健康的。我真的我还好。对对对对对，我觉得你要吃了，我等一下推荐给你。这个好。我买好，对，但是我们就是我有一个团购的网站，它团购就比较便宜，你只要加入其中一点，可能就买其中一点点少少的就会比较便宜了啦。好可怕、啊，你是不是推销员啊？不是，因为就是我妈妈的工作的环境的关系，就会有变成有很多的妈妈们，然后我们就会要在乎这个健康啊。好啦，我觉得这个提早预防是好事情。对啊。提早预防是好，健康这件事情，因为你真的健康真的是第一啊！你做什么事情一定要有健康，你才能继续做下去。对，说得好，没有健康的身体，一切都没意义。哦、我之前也有跟竹妈就是约定好，就是如果我身体出问题的话，就不让我做这一行。真的？啊，你有出事吗？没有，我之前就应该没有吧，因为你现在还在这里。我之前后来就有头痛，我妈就说什么不让你做啦，然后我就说好，那我开始吃这样。哎、欸，不是，可是头痛对我来说是很平常的事情，就是不是平常，就是人有时候就是会头痛，就是人没有办法避免头痛这件事，因为像有时候你如果你像我们有时候录节目啊，就是一直冷热交替，就是你一下出去室外，然后一下进到人气很强的地方，然后一直冷热。我跟你说，那天晚上绝对会头痛。我跟你讲，我真的没有办法、啊。我跟你讲，因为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就除了录节目这件事情呢，就是我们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秋冬的时候做的是春夏的衣服秀。啊然后春夏的时候是做秋冬的衣服，所以我们一定就是在很热的环境要穿很多，跟很冷的时候穿很少。我跟你讲，我简直就是超难受 ！Oh my god， 我脑袋要爆掉了。可是你们做久了应该会习惯吧？就是，就像有些人不，譬如说耐热耐久了，就是耐热度就会提高这样子。所以我做久了应该会习惯。没有，我觉得我就因为这样，我有点感受不到今天到底是热还是冷。真的。真的已经失去温度的感知能力了，但是超热或是超冷，我才会觉得哦热，很冷。所以你每天都觉得差不多，然后每天都觉得穿差不多，就是差不多气候，季节的衣服这样。就比如说晚上睡觉的时候，就觉得说我感觉不到今天晚上到底是凉还是热，然后我就会可能盖太少或盖太多，然后我就会不，你这样听起来太可怕了吧？真的啊。你这样听起来很可怕哎、欸，你感受不到冷热哎、欸，没有到完全。你是一个不知世间冷暖的人，有些我是仙，怎么你说什么？我说我是仙女啊，仙女会知世间冷暖啊，好难念哦，这个冷暖，仙女要提，就是仙女要有那种怜悯，就是慈悲之心。仙女应该要知道世间的冷暖，哎、欸，超难念，你念冷暖，冷暖，哎，谁发明冷暖这个词啊？太难念了吧！冷暖，什么冷暖自知，前面那个是什么？如人饮水，冷暖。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对，冷暖，哎，冷暖，我看一下，不是冷暖，是人暖，哎，谢谢 L 的一封信。念十次，冷暖，结果今天下播，
下播，大家脑海里面都是冷暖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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有人说我们什么时候要一起去上异想天开，让李一姐崩溃。原子族来的话，李一姐可能真的会崩溃。一姐她，哎，你不是有一次，你之前不是有一次有上过异想天开吗？还没加入之前。对啊，潜水。对啊，怎么样？那一节体验怎么样？就一姐真的很照顾我啊，她就把我当小朋友照顾。对啊，她把你当小朋友在照顾。她怎么没把我当小朋友在照顾？可能因为我们中间差距吧。可能啊，可能我不是，对她来说我不是小朋友了。对对对对对，没有啦，你真的也比较成熟啊。我就是不成熟，怎么了？你也没有不成熟啦，你也没有不成熟，你只是有点半熟。没有，就是我觉得你是，你很像那种就是什么蛋黄酥之类，就是你的成熟是包在最里面，就最里面，然后你的外面是可能是很多天真啊，然后开心啊，然后不用解释，欢乐。不是啊，我真的觉得你是这样的人。我现在是在剖析你的人格，就是啊，你的其实你是有成熟的，可是你把成熟包在最里面。没有没有没有，你听我说，就是好好你说啊，因为易姐认识我的时候我在国中啊，你在国中，对，所以在她眼里我就是个 baby。你在国中，你凭什么去上异想天开啊？不是啦，我说她认识我。哦，他哦，走，你说当模特的时候，他认识你的时候，哦，懂你意思了，懂你意思了。他在他心目中，我就是个孩子。所以你去上异想天开的时候，已经不是国中生了，大学了。我在想说，天啊，异想天开的口味什么时候变成这样子了？耶，找一个国中生去上潜水节目，你们是什么水下潜水？潜水。我刚刚想说。也太可怕了吧！国中生就上这个单元，太可怕了。好，幸好不是，幸好不是。啊，所以你跟林姐认识很久了？对，就是进公司就认识啊。他应该是知道我就是有这个人这样。所以你在林姐面前会很小孩子吗？应该比你跟那你在我面前有小孩子的一面吗？有吗？有吗？嗯，有吧。我觉得你是在那个晨晨什么他们面前，就是你会愈年轻，因为你是属于愈年轻则年轻，愈成熟则成熟的人。我自己觉得也不一定，如果真的很成熟的话，我就会变成小孩子。哦，遇到太成熟的时候，你又会变小孩子。可是遇到差不多的中间，差不多成熟，就是。离你那个核心的成，跟你核心的那个成熟差不多的时候，你就会变成熟。对，我就会把我核心的那个样子拿出来，这样。对，你就会剥开那个皮跟那个红豆馅，把你的蛋黄露出来。不是，最近不是都在吃蛋黄酥吗？哎、欸，我最近都吃蛋黄酥，很好吃的。蛋黄酥超好吃，我也超喜欢蛋黄酥的。是。可是我吃蛋黄酥不会把蛋黄吃完。哎、欸、哎、欸，我的妈妈有一个朋友要做蛋黄酥，我如果真假的，如果我们要见面的时间离他送我的时间差不多，我再带过去给你吃。可以可以可以给我吃啊！蛋黄酥很好吃哎、欸，而且蛋黄酥是只有这种中秋节的时候才莫名其妙才吃得到的，就是平常。好像也有地方在卖，可是你平常根本不会去买这种东西，不会吃。对，然后只有过节的时候才会一直疯狂的出现，然后多到根本消耗不完，就是它超级多盒那种。我自己觉得为什么是用食物做比喻？啊啊！有人问说为什么我是用食物做比喻你这个人啊？我刚刚瞬间想到的就是这个东西，所以我就这样子解释。对对对。那我在队长大眼里就是美味可口的一个女孩啊。是啊，你在我眼里是一个美味可口的油条。你在我眼里是一个美味的麻辣锅。我是麻辣锅吗？
哎、欸，麻辣锅很好啊，我超喜欢吃麻辣锅的。哎、欸，但是说真的，其实我很喜欢吃辣，可是我不太能吃辣。啊，我不懂这种人的心情哎、欸，就是因为对我来说吃辣是可以练习的，你只要一直吃，一直吃，狂吃猛吃，你吃辣的幅度一定会上升。那我有去看过医生，医生说我胃本身就会痉挛，所以我吃辣就会痉挛，胃痉挛。哦，那你就是先天没办法享受辣，但是我胃，可是你又觉得辣好吃。哦，我味蕾觉得好吃，所以我只能只要味蕾接受不了的那种辣呢，我胃就会痉挛。啊，这样好可惜哦！我是那种胡椒辣也会啊，好辣，然后胃也会痉挛的那种，就是辣这个，因为它是一个触觉嘛，然后胃就会受不了，它就会抽筋。哇，那你身体真的要保养一下，所以我就很在乎这个啊。对，你需要保养一下身体。对，麻辣锅煮油条好吃，怎么样也离不开油条。我不要煮油条，我要哎，可以啦，老油条我可以接受，因为。我喜欢吃老一点的油条，你们知道差别吗？就是年轻的油条它就比较软嘛，然后它泡下去，它因为我喜欢吃这个表面上有点脆脆，就是表面上软掉，可是里面是脆脆的油条。我知道。然后如果你是年轻的油条，你泡下去就会马上软掉，就不好吃。太啊，我也喜欢老的油条，而且老油条配粥也超好吃的。哦，我是不会配粥，太清淡了。没有油条，我一定是泡菜粥。你有吃过吗？没有哎、欸。可是对我来说，油条一定是配麻辣锅，油条就是配麻辣锅。那你下次试试看。泡菜粥，好吧，我泡菜粥是不是？泡菜好吧，咸瘦肉粥。泡菜咸蛋瘦肉粥，好，我喜欢吃咸蛋，应该可以。对，配油条。好。很好吃，好，身体还聊聊，你在喝什么？柳橙清茶。你在喝 A 呢？看你喝、欸，我们已经直播多久？看我喝怎样？看你喝，害我渴，好渴哦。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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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吞水的声音吗？我听，有吗？有。你刚刚声音这么好，你刚刚比较声音比较大，有吗？再一次，那我还要再喝一口。嗯，有，声音太好了吧？咕噜一声，这样。是好听的吧？是好听的，我、哦、是会让、啊、让人觉得想喝水。哎、欸，我的粉丝说 ，Oco 说我们已经忘记在直播，他们以为现在是两个人在赖视讯。哎、欸，说实话，我们刚刚聊天内容真的很像在视讯，比如说什么，哎、欸，我等一下借你那什么保健食品，浑然忘我的那个畅谈那个每就是两个人的身体毛病。我忽然间不行，你知道你要吃 B 群吗？偶尔才会吃 B 群，也会有循环的功能，而且还会提神。哦，我最近会吃维他命 C， 因为人家不是说要打，就是为了要打疫苗，要开始吃维他命 C， 而且还可以美白。哦，维他命 C 可以美白，怎么又是樱桃汪说又回来了，又是保健食品，又是保健食品台，什么鬼？我跟你好。我跟你分享，我最近在写我的那个，哎、欸，我糟糕，我没带上来。然后我最近就在写日记，然后我就开始拿一些贴纸，然后做很漂亮的日记本。然后嘞，你写了什么？就是写一些我觉得好的句子跟一些日记。然后结果，我跟你说，你到了两个礼拜之后，你就会忘记了。我现在目前还没有一个礼拜。听我说，我跟你说，两个礼拜之后，绝对笔记本会。尘封在某个地方。你先听我说。谢谢瑞龙真情告白。好，你听你说。你听我说。然后呢，我就看到一篇句子很棒。嗯。然后呢，他讲说给我听了。亨利写的句子。嗯。然后我把它写成想力了。结果我在跟大家分享的时候，他们就说：“为什么他叫想力啊？”想力。然后其实人家叫亨利吗？所以现在开始。你好失礼哦，原子族。想力，
奖励，幸好人家，幸好人家亨利没有看到，真是太失礼了，原子族。真的哎，我是不是当了？现在嘞？不会，你动了。这边有点那个，等我一下哦。好了，可以了。因为竹妈看到我的小不是看到我的小说，看到我的日记了啊！她看到我日记笑我的那个亨利啊，她怎么知道是亨利啊？因为我那时候就说，我就跟大家分享说，哎，我觉得亨利写的这个词很好，然后他们就说，可是你写想宝贝，哎，他们看好戏哦，他们有认真看哎，他们还看得出你写的是想哎，要是我可能看不出来，你可能就说哦，我肯定不会认。我肯定不会认真看，我肯定是哦这样子。我觉得你一定是，对啊，我一定是哦，原来是哦，原来是这样子，然后我一定没有不会看，然后就、哦、对，好这样。樱桃猫说你是想停力了啦，对、啊，成员也有一个叫也有一个想力，你想停力，你想你的那个什么兄弟哦，想我兄弟了，想你兄弟了，嗯。好了、啊，我们今天那个保健台差不多要结束了。啊，跟大家 ，Henry 是亨利吗？哦 ，Henry 是想，哎，那想力的英文是什么？香，没有这个词啊，香力，香力，香力，没有人，外国人不会叫这个名字 ，Shelly， 香力，香力，外国人不会叫这个名字啦，Shelly 谁会叫这个名字啊？想力，现在很能聊的来，又有话题。对啊，我们很容易开启新的话题。不行，我们要就是停在一个时刻。不会啊，我们没有一直开话题，我们的话题都围绕着麻辣跟油条还有保健食品，对，还有保健食品。谢谢建成，哈喽。开始不洗头交流，没有，没有要跟他不洗头交流。我准备要断开这方面的连结了，对，断开我跟原子族在这方面的连结，断开锁链，断开环节，断开锁链。哈喽，长颈鹿，哈喽 ，TA Panda， 哈喽，羚羊。根本是平常视讯通话，我们太日常了，是不是？那你们会不会觉得太日常了，不习惯？我问非日常是什么？嗯，可能就是非日常，可能就是五分钟联播。嗯，五分钟一到就立马跟你说拜拜再见这样子。我知道了。非日常的话就是说，哎，那请问一下，请问你在当队长大这个过程中，就是你的心得感想是什么？现在要聊我当队长新的感想吗？没有哦，没有，不要说，不要说，是不是？不要说，是不是？敢问不敢听这样，是不是？我们到时候留在 MC 的时候讲。对对对，到时候不行，我们要留一点在那个，我们要留一点在我们那个 MC 2的时候讲。对啊，我们日常的要留在 MC 讲。对，因为我们其实算很不错、欸，因为我们固定有一个月可以聊天。而且是在舞台上聊天，那个聊天就不能太日常，就比如说你今天，因为其实我们 MC 2的人啊，平常很难碰到面嘛，嗯、就是，然后我们其实我们 MC 2我的话就是 Daisy 组，就我跟你们嘛，是我们四个是不太会真的对完，就是对完整，我们就是互相听一听大概的内容，这样哦，大概知道你讲什么，然后剩下的就是真的是完全我们就是在聊天，还见真章。对，真的，我们真的完全每次都是聊天聊出来的，真的。但我觉得这个氛围我自己还蛮不，我觉得我自己还蛮喜欢的、啊。我也是，就是只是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但是毕竟有时候就是真的见不到面，也很难真的要对什么。内容这样子，对啊、欸。但我说真的，我在跟你联播的过程中，是真的就是谈话内容比较知性一点，然后比较稍微是那种年长一点的对话内容。啊，不然你跟晨晨都聊什么？我还没有跟晨晨连过。哎、欸，为什么？因为他应该跟晨晨，
他的时间是下午，因为开播时间啊，对，因为他没办法太晚播啊，他小孩子要去睡觉。对啊，对对，其实我还蛮想看你跟晨晨联播会聊什么的，你们要帮我考虑一下。我可能要先你就私底下跟他讲一些话，说不可以讲啊，然后要好可怕啊，我还是不要好了，还是不要好了，会忽然间要放太松。等一下他直接那个爆一个你的料，什么原子柱怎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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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吓，直接吓死，直接说原子柱已经十天没洗头之类的。那原子柱喜欢用头油，然后抹在我身上，很恶心，直接毁灭你的形象之类的之类的。好，不行，还是不要，你还是跟像我这种安定的人，安定、稳定，不是稳定，安全，欸，不是安全，安定，晨晨也很安全啊，安定，安定，真的是安定，无聊，无聊，长，啊，年长，年长，年长，好了，年下的就会接受你的年长，我把年长这个词当做。成长不是不要讲年长，我们讲年上，年上比较有经，比较有社会经验，年社会历练。年上的话就是比自己年纪大嘛，那年下就是对啊，比自己小，啊，所以我就年对啊，讲年上比自己年上的人，年上的人，我也喜欢跟年上的人聊天。说真的，其实你最好是你什么人都可以聊，好不好？我也可以跟五岁的 baby 聊。对啊。你今年几岁？什么之类的，我都可以想象的那个画面。有，我之前去，就是好像三年前还是两年前去韩国，第一次去韩国玩，在我韩文还超烂哦，就是根本不知道。然后我就直接去跟人家那个五岁小朋友，然后在路边，然后就去跟他聊天。然后你用韩文吗？就是就 hello 这样。我跟你说，他一定觉得这是哪里来的怪姐姐，然后他一定觉得遇到很怪的人。怎么样？那个时候我会的韩语就是안녕这样，안녕这样。然后他爸爸妈妈就在旁边，然后就说 What's your name？ 然后就这样，吓死！哎，不要骚扰小孩，不要骚扰小孩，小朋友笑得很开心，好不好？小孩子。那是因为他懂礼貌，妈妈爸妈教的好，爸妈有在教，他懂得什么叫做礼貌，所以他这样子，其实他没有很开心，你知道吗？那你说他是现在的小孩，现在小孩都是礼貌小，很乖，对，很乖的，对，笑我傻。这你看任豪说这么小就知道尴尬又不失礼貌的微笑，就哎，就像我现在这样，哎，真的还蛮尴尬的，真的会很尴尬，哎，啊哦，这样大好尴尬哦，你感受到我尴尬吗？哎，那哎，我有尴尬笑过吗？我想看，我觉得你没有，哎。Oh my god！ 我好像有，我真的人生中好像有过，就是我真的聊到，就是后面不是这样，我不相信你跟谁，不能说是不是？秘密是不是？秘密。好，下次写在你的小本本，然后再给我看，这样不用我等一下直接就可以跟你讲了啦。哦、oh. ，好，等你哦，等你哦，不是这里。不是这里，我知道不是这里的。对，不是这里。对啊，我可以理解，因为其实通常在团内的没很少会聊，因为很多我们有很多共同的话题可以聊。对，其实所以在团内其实很少会就是聊不下去。对，但是因为他不是，除非他今天很累啊，或是怎么样。对啊，他不是能够把名字拿出来的人啊，所以哦，是你，但是高中同学，但是我可以跟你讲那个故事到底发生什么事，然后你就会觉得。尴尬，但是我不能在这里分享，好痛苦哦。好好好，好好，我们留着，私底下讲，不会啊，私底下说。那你跟 Bellflower 好聊吗？我觉得蛮好聊的啊。对啊，我觉得跟团内的任何一个成员其实都有话聊，因为我们太多一样，就是我们有很多事情可以讲啊，共同的，就是你们最近怎么样，你们练怎么样，或是啊，你最近
IG 怎么样怎么样，你 po 了什么什么，就是其实是很多事情可以聊的，对啊，或者是比如说哦、啊、哪里好拍照啊什么的，或者是哦、啊、什么，对啊，或者最近什么东西很好用啊之类的，对的，或是保健食品要吃什么啊之类的，对，很想知道跟晨晨都聊什么。哎、欸，其实我也很想知道，因为我很少有机会跟晨晨聊到天，超少。我们这阵子就在聊口罩啊，然后或者是什么。什么打电动啊，然后或者是比如说、哦、拍照啊，前几天我跟他一起去拍照啊。哦，晨晨感觉也蛮会，就我觉得他对拍照好像蛮有自己的想法，嗯，蛮厉害的。他拍对啊，嗯，然后他说聊保健食品，跟现在跟晨晨，现在感觉有点太早。对他还不需要哦，谢谢大黑的相守之心。他要过二十岁吧。我觉得要过23、24，可是我现在22哎、欸，我也在吃啊。你就是有点夸张了，我觉得你就是有点提前。我觉得过20就要了。我觉得还好，我现在已经26，我其实没什么在保健。你要保26，担心你。好啊，我会保健的。到有那种头痛的我都很担心，就连你知道连果果也有跟我说他会头痛，然后就一直说你真的不能这样，然后就一直叫他说很多人都会头痛啊，很多人都会头痛，对啊，然后就说叫他们一定要吃，台湾孩子的教育不能等，谁保养要从小，你说整整的教育不能等吗？还是谁？还是前几天晨晨也不算小孩子了，前几天就已经为了晨晨的这件事情还跟宝莉吵架。为什么？你说晨晨是不是小孩子吗？不是不是，就晨晨做决定这件事情，然后那个阿姨说，可是我觉得什么叫好，然后我就说，可是他就是要自己决定，我们俩在那边吵架，然后就说，然后你们不要比晨晨还不成熟好不好？然后旁边那个傻哭啦，大家就说什么这是什么父母为了教育这件事情争吵的画面。对啊，你们不要在那边，搞不好晨晨根本不想要你们，他就想要自己决定，他就是在旁边滑手机啊。然后我就吵，我就说好了，宝莉，我们不要在小孩子面前吵架。他心里已经有想法了 ，OK， 他根本不 care 你们说什么，对，对吧？晨晨理我们的意思，对，我相信晨晨心里是在这样想，他心里已经做好决定了，对，他就已经想他其实很有自己的想法，我觉得很棒，对啊。晨晨会问姐姐们学业上问题吗？嗯，应该不会问祖祖啦。可以问布丁，我可能把教到错，你可能会教错，你可能会教一些错误的观念，但可能要问布丁。我会教他一些生活常识跟对你属于生活上面的专家，然后学科的方面可能就是要问布丁。对，学科方面还可以问我会计啦，会计我 OK。哦，你会晨晨现在在学什么会计？请问他现在是需要会什么会计？国文，他现在只要会算那个什么排列组合那些就好了 ，OK？ 问我不需要会计，问你英文、艺术与人文、艺术与人文，你觉得这个年纪的小孩根本不需要艺术与人文？这年纪大部分艺术课都拿去考别的事了吧？不可以，你知道就是有这样，真不行。要小孩要多方位，你知道学习，你知道吗？不可以。可是以前真的很容易，就是艺术美术课跟音乐课，就是一到那个考前啊，或者是什么，就是大考要来临的日子，就会拿去考试、欸。哎，从未。对啊，我说以前超容易讲，你从未。哦，那可能是你学校比较，啊，我国中就是。艺术是艺术课，然后一般上课一般上课，拿考试的时候就早自习考。但是你学校其实算不错、欸，因为我的学校其实是，如果很忙的时候，就是如果是考试考不完的时候，其实是音乐课跟，哎、欸，
十点了，音乐课跟艺术课会拿去考试。啊，哦。哎，你知道吗？那个新北新什么那个明天开始要那个又要加强防警戒。我知道啊，禁止内用，对不对？对。有一个粉丝留言说，居然聊到咕咕鸟都出场了。我家的咕咕钟竟然响了，不行，我家咕咕钟响了，我就要开始那个拿起麦克风唱歌了。好好好，拜拜。哎，太快了。为什么？我们可以铺陈一点，我们不需要马上翻脸，就好好好，拜拜。这个翻脸有点太快，这样我有点太措手不及了。OK，我们可以好好的 ending。对对对，人跟人之间相处呢，就是会有很多的，就是啊，你挨劫啦。没有，就是今天的聊天让我知道，就是那个保健的重要性，要开始保养自己。对，虽然说原子族年纪明明比我小，可是他却已经开始保养自己，让我觉得惭愧。我应该要开始爱护自己的身体。对对对，所以今后呢，我会常吃维他命 C， 对，保养自己的身体。暂停，是，请说。你这个要不要非日常？要不要留到 MC 的时候？OK， 好，那咱们就拜拜。我们日常什么话都不要说，日常一点。我们 MC 上面再说。MC 不用想了，日常一点是不是？我知道，来，今天我刚刚原子族联播通知跳出来，我犹豫到了只剩八秒的时间。最后我还是按了下去，结果就默默的聊了快一个小时，也是蛮厉害的。今天谢谢原子族陪我们聊天，那我们就把时间就留给我们的队长大的宝贝。OK OK， 谢谢大家收看，大家拜拜拜拜。哎，谁要按啊？你按。哦，我按。好，拜拜拜拜。袁阿姨很好好保养，我真的要好好保养啊！但也是担心大家，大家也要好好保养，要有仪式感嘛，不行，不能仪式感，还要铺陈嘛，对啊，没有什么烂尾，现在是在公演吗？不行不行，公演不行啊！我回来了，欢迎回来，谢谢 Alex 的掌声，鼓励鼓励，欢迎回来欢迎回来。我们跟我们的队长大每次聊一聊，都不小心聊超过时间，你知道，人生呢？就是要把握珍惜当下，好好聊天哦。我真的很喜欢跟队长大聊天。我现在真的说，哦，我真的觉得每次只要跟队长大聊天一次，我心情就好一次。我真的觉得很棒哎，100分，谢谢阿汉给我100分。哦，我真的好喜欢跟队长大聊天，怎么会这样呢？哦，队长大，我应该说，我觉得队长大每次跟队长大聊天都会有收获。对，真的真的，好好聊天，好好保养。好，你们就是臭味相投啊！我跟宝莉聊天也会有很多的收获。我觉得，其实很多时候跟陈前辈也是会有很多的想力，觉得很棒。不是你一直攻击人家年纪很夸张，我哪有哪一直攻击队长大？达成目标，陈大。对啊，哎，我今天有叫队长大，陈大可爱。前辈，可以先吃银杏吗？有，我其实有在吃了啦，但是我不是吃银杏，我是吃就是循环的药的，不是啊，就保健食品，不是药啦，就是同意了哎，棒棒，什么东西同意？你说队长大同意跟我联播吗？不然你去跟队长大请教唱歌好了。我跟保利是我的那个唱歌老师，我不能临时这样换老师，这样对我的老师不好。你明明就一直说队长大老，我哪有？我是说年上。年上看能不能收获一点，我是跟宝莉学啦，宝莉是我的唱歌老师，你们大家知道吗？就是我的唱歌是宝莉教出来，我以前对唱歌超级没有自信的，年龄相近啊，跟队长大年纪差不多，然后就觉得哎，跟他聊天真的心情很好。你失礼吗？我很失礼吗？真的吗？那我下次会注意这件事情。陈前辈不是我说的啦。阿力声线你应该是学不来啊，不是不是，他会用我的声线教我。Hello 雪莉，
晨晨大可爱前辈，没有，他是晨晨大陈大可爱前辈。今天唱的就很好听啊，谢谢宝姐，谢谢宝姐。修为在个人，你是自己学坏的，没错。嗯，你说哪部分？唱歌吗？还是说话？还是其实我说话也学坏了，怎么办？叫什么什么什么？有一个什么师傅你自己什么？然后什么师傅请师傅什么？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是不是是吗？你给我好好跟阿丽老师学哦，有我一定会跟阿丽好好学的啦。阿丽真的其实是在教唱歌很细心的一个，他就说你很棒，真的很棒这样，我觉得哦，他给我很大的信心，他在唱歌上面给我很大的信心，我觉得。不然以前其实我真的是一个哇，生日快乐歌都不敢唱的人。阿丽擅长抒情歌，对啊，然后我擅长抒情歌啊，没有，好运来不是抒情歌吗？我以为他是抒情歌。Hello， 阿杜，好久不见，阿杜，欢迎回来。哒哒啦，爸爸，嘟嘟噜嘟嘟。你擅长输赢歌是什么意思？什么叫输赢歌？刚忙完，欢迎回来。也会教乐器吗？乐器没有，乐器我就没有学了。你对抒情歌有什么错误的认知吗？我以为我是对所有都有一点错误的认知。我跟你讲，我有我自己的。我跟大家讲一下好了，其实我以前很不会说话，就是我在我小学的时候是没有办法完整的讲一句话的，就是我讲了，我讲完了，但是别人会听不懂我说的话这样。然后竹妈就觉得这真的不是办法，然后呢他就找来了我的阿姨啊什么什么，然后他们就帮我训练说话这件事情，就是要好好的完整的表达一句话这样。然后呢那时候我永远都记得我在第一次他们问我，他就说什么那你先简单的把白雪公主这个故事从头到尾讲完一遍让我们听讲。他说你唱完都会和我们情绪对立啊，这不是输赢歌劝世歌。好呀，不是哈，不相信耶。你说我不相信我不会讲话是吗？现在是训练过度吗？不是。然后那个时候，你们先听我讲完，你听我说完。然后那个时候呢，我就是要开始在训练，就是我要怎么说话嘛。然后我就开始讲白雪公主故事，然后讲。然后我阿姨就说：“等一下，我觉得你现在就是我，她觉得我的逻辑思考没有完整的把白雪公主这个故事就是走一遍，就是我的故事有一点，你知道，就是有点断断续续，然后片片段段，她就觉得我这样不行。颅内重创歌是什么？很特别的训练方式哎，来输赢啊，定高机啊。”就是少一根筋啦，没有，就是我真的那时候，就是我内心里想的跟我表达出来的东西其实不太一样的。然后那个时候呢，那个我的阿姨就说：“好，等一下，你先等一下。”她说：“你这故事讲的有点不太对。”她说：“那你先告诉我。”她说：“你先告诉我，白雪公主的主角是谁？”然后就这样，猎人。从那时候开始，我的阿姨就发现，天哪！哎，你的讲话真的不行。他说你的逻辑思维方式跟人家就是不一样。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有解释说为什么我觉得，那个时候为什么我说白雪公主的主角是猎人，你就是受纠正教育，难怪现在要强迫晨晨。你说纠正这件事情吗？我哪有那要强迫晨晨前辈？宝贝，我一直想跟你说，定勾机女生讲好像有点不太文雅一点点哦。真的假的？我那时候问他们说这件事，这个词会不会不文雅，他们说不会，他们说这个就只是来 battle 的意思。他有跟我说的哦，猎人是怎样，猎人你果然是天才。七个男人与一个女人的故事就是白雪公主啊，白雪公主的主角怎么想也是后面才会出现的角色啊。你说猎人吗？然后那个时候我就被骂了，原来 TP 天才是你。然后那时候我就被骂了，然后就说什么你真的不行，就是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就是你怎么会这样想？好吧，那我可能正义魔人，没关系，宝贝，因为你知道你跟我讲，我也会注意一下。好，下次我就说我们来 battle 就好了，因为我也不太确定说这个词的用词怎么样。Hello， 博成。没关系，如果你们跟我说这件事情不太好的话，我可能就稍微改一下。因为其实我的台语你知道也是相当的，我们人呢就是要从这种错误中学习。
欧也会讲啊，反正煮猪宝宝飞了，不行，希恩，我们要做一个有气质的少女。谢谢博成的 sexy kiki，thank you。讲输赢啊，也可以讲输赢啊，没有，我想要讲一种感觉，一种 feel。之后拿到外面主持场，记得你我要用，记得你我要用是什么意思？虽然不是脏话，不是脏，但一般是指男生互相单挑，不适合女生用啊。了解了解，七个男人与一个女人惊涛骇浪的故事就是八仙过海。哦，真的耶，夜深逻辑八对耶。谢谢博成的相守之心，你刚刚给我鼻孔对镜头，还给我说气质吗？谢谢马哥，好的好的，明白了明白了。所以女生就是，那我们来 battle 啊，那我们来扯头发、啊。这样吗？就是同样意思吗？打架这样是不是之类的？女生就会用这种扯头发。那我们来头发，扯头发，对不对？女生就是这样啊。你在外面讲输赢，可能会有人脱上衣跟我输赢哦。为什么要跟我输赢？你说他是真的会跟我 battle 吗？割裙子啊，好可怕、哦！割裙子是怎样啊？为什么要割裙子？好恐怖哦！扯头发我赢定了，现在很短，来啊，怕你、哦！扯头发好像蛮常看的。对，真的真的，林氏是谁 ？Hello， 林氏真的会秃头，这样不行，这样不行。西瓜啦，你说切西瓜，切西瓜不是跑操场的时候，每次都被骂说不可以切西瓜。你扯头发有比较好吗？笑死。那不然是什么话题乱了吗？我们刚话题本来是什么？本来是说话，对不对？对对对。哦，我从小就开始学习说话要怎么说，这样。你凤梨呀、啊，来啊，画画啊，握手会扯头发吗？先跟 Steph 姐姐确认一下能不能玩，是这样子的吗？白雪公主。我们的话题在白雪公主，我们不能偏题。好运来啊，比啊，飙高音啊，高分贝啊，来啊！女生真的可以玩高分贝，比如尖叫，啊、这样，高分贝啊，高分贝来啊，来画画啊画哦，我跟你讲画哦，我跟你讲，兔子哦，啊、哦，真的吗？哦，真的假的？比如姐姐可以讲是不是？欲哭无泪是这样子比的吗？好啦，你赢了，高分贝啊！我跟你说哦，高分贝，来，我跟你讲高分贝。哎、欸，我觉得可以耶，这是主竹台专属挑衅话，来高分贝，我跟你讲高分贝啦，就不用讲了，就高分贝。各种输赢，我才不会欲哭无泪、精神崩溃、耳膜不能，我跟你讲。你这样就输了，我跟你讲，你已经输了。为什么要比这个？我派翁同勋参战啊，那我真的会输哎、欸，糟糕，这不行，这个我会输，这真的太难。这个打咩？来啊，海豚音啊，来啊，第五元素啊，来啊。可是你上次玩游戏输翁哎、欸，对啊，怎么我就是输他啊？可以直接认输啊，高分贝。高分贝直接输了是吗？才不会嘞！你们也许很有潜力啊，会被我激发潜力。松烟太小，比分贝怕其他粉丝会抗的，才不会嘞！大家会开始加入我们这个 battle。握手会可以输赢吗？握手会高分贝来啊，高分贝啊！他想说我们这一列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是不是转到包租婆台了？康主跑去哪里了？什么意思？为什么我为什么变成包租婆了？面包跟竹有得拼吗？可以哦，他是那个，我跟你讲，他就不是高分贝，他就说来啊来比语速啊，他讲话很快，他讲话真的比我，而且他讲话很快很标准，然后每个字都是对的，真的超厉害哦，这真的我可能舌头会打结，你以为我会被你挑衅吗？好，你赢了，所以白雪公主的故事讲完了吗？讲完了，冲你这句话分贝记给我准备好。真的假的？欸，真的又快又清晰耶！除了英文，真的假的？他英文我不知道，我没有听他讲过英文。他真的很厉害，真的哎，他快嘴面宝宝哎，他是超强的。他的阿努纳奇，我觉得可以，他100分，强到爆炸，真的没有人能够比得过他，他真的超强的。
就是每次他快到啊，我就是很想要努力的去赶快跟脑子很想努力跟上他的语速，但有一点跟不太上。面包我神推呢，他真的超强的呢。耳机宝宝，为什么你要戴口罩勤洗手量体温？当然是真的啊，跟你比音量，我还是有信心会赢的。哇，我有点紧张哎，而且他都不会打结，他真的超强的耶，他真的，我真的觉得他真的太厉害了。史密斯 ，Hello， 家君。我宕机了。OMG，Oh my god！ 我看不到你们的留言了，往下滑不了。啊，滑掉，滑掉，可以了，可以了，可以了。因为疫情严重，我来改名字提醒一下大家啊。对啊，对，就是大家。那我很好奇一件事情。哦，没事。那这样子嘞，就是比如说，因为游泳池现在也禁止了嘛。比如说，我是一个游泳教练，我住在新北市，可是我在台北市工作，那我是不是还是要去台北市的游泳池工作？是对吗？好了。反正我欠你30张券，有的是时间喊。真的假的？为什么？是哪一个什么事情？为什么是什么事情让你输了，西恩？你现在才知道三姑面天王的实力？什么是？三姑是我有点忘记是谁。祖祖想要打疫苗吗？我们这个年纪不都是最后打吗？你还会去游泳吗？不是我的意思说，因为我记得游泳池已经不行了嘛。啊，西安真的假的？真假？保暖员也是吗？同一件事情吗？哇，我好棒哦！我刚刚吃了麦圈圈，好棒哦！我上次好像也输了70几张，为什么？为什么？耳机宝宝，你是什么东西输了？你说准时吗？哦，面宝宝潘宝宝潘前辈，还有栗子前辈，哦，真的假的？好吧，请当作没有看到，我也忘记了。哎，没有，没关系，我跟你讲，就是我们自己心里，你们自己心里决定就好。我真的没有强迫，就是我们自己，你们随意就好，真的，就是我们打赌这件事情随意就好，真的，大家不要压力太大。好不好？真的，我是认真的，我现在是很认真的，跟大家不要压力太大，真的，应该是舞单有没有你的主题曲输了？哦，难过。反正竹如果要打，绝对是只打外国旅游 OK 的。哎，对，有可能，我应该是会选择可以出国的，因为我有点害怕说如果我们忽然之间要出国，可能 maybe 可能工作或者什么的话，就会比较会有一点点可能后续处理比较麻烦一点点，就如果过了的话有就打这样。宝贝这么晚了还要唱？要，热爱105度的你，滴滴清晨滴正流水。没有，我还不能打，因为我没有，我那时候好像第一次的时候没有的哟。这样子有，哎呦我的妈呀！가수학한배신선함풍요로운금빛가을의정수인글리시페어의풍선조만金宇彬现在又复出了是吗？但目前疫苗，最，哎，好像没有。但目前疫苗最可怜的有两种人，不能打莫德纳。为什么？为什么现在打莫德纳的人很可怜？这样子有吗？好像没有，哎，糟糕，
我现在都要快筛。哎，有了有了。都没你的天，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滴滴青春滴成流水。我到底在干嘛、啊？今天我记得有一支疫苗打了可以变磁铁，真的吗？这时间是在到这？都没你的天。青春的蒸馏水，这好像是谣言呢、欸。的是五啊，我差点唱成万磁王啊，小英。可以叫你队长大帮我戳啊，队长大现在是快筛女王，真的、哦。我现在每个礼拜都有筛。与我的时代，我忘了去逞强在。等你滴滴青春滴成流水、再次回到站在哪里啦，这么乖每个礼拜晒，对啊，那是体质的问题，好像是曾更改，很安心。当你对我说不怕有我在，放着歌，啊，放着让我来。勇敢追自己的梦想，那坚定的模样。好 ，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滴滴青春滴成流水。而属于我的时代，不怕失败，来一场痛快的热爱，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滴滴青春滴成流水。在这独一无二属于我的时代，莫忘了痴心常在，痛快去热爱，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滴滴青春滴成流水。我唱错了，对不起，宝贝好 ，OK， 耳机宝宝，喝一口的火力全开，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滴滴青春的蒸馏水，好，明天你不能来，没关系，累了累了，辛苦了。好，那我们用白月光与朱砂痣来当念榜榜歌，好，差不多了，我也差不多了，可能差不多了。第十五名妈咪嘟嘟嘟，第十四名 Alex 嘟嘟嘟，第十三名阿贝嘟嘟嘟，第十二名燕，谢谢小粉尘，第十一名西恩嘟嘟嘟，第十名钟颖嘟嘟嘟，第九名博成嘟嘟嘟，第八名 Lingo 嘟嘟嘟，第七名吉米周嘟嘟嘟，第六名阿汉嘟嘟嘟，第五名耳机宝宝嘟嘟嘟，第四名飞宝宝嘟嘟嘟嘟，以上第三名水锤宝宝嘟嘟嘟嘟，第二名 WZI 嘟嘟嘟嘟宝宝嘟嘟，第一名宝奶员哦哟哦哟哦哦哦哦很哦哦，抹不掉。刚刚好，日久天长，让人闹。好，我今天不想洗头哎。也曾无处遁逃，在烈火燃烧，烧尽跨不过的桥。时光匆匆的跑，火焰化作月摇摇。激荡的波涛，也从不在梦里飘摇。谢谢耳机宝宝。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
树下置酒难消，你是否能知道窗前的明月照你独自一人远眺，月光是年少时他的笑。好了，我唱完这首歌我就下线。猪猪我来晚了，没事的，一姐给猪妈的，谢谢耳机宝宝，还有宝杰，就是我很开心，就是虽然是一个小误会，但是我很谢谢大家，就是给了我很多的鼓励，然后也谢谢大家一直都陪在我旁边。也曾无处遁逃，当烈火燃烧，我会检查哦。你说洗头的部分吗？抽到上去。我烟花作月遥遥，谢谢宝杰。也从不在梦里飘摇，白月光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朱砂痣就难消，你是否能知道？哦，检查日记。窗前的明月照，你独自一人远眺。月光是年少时他的笑，爱你们啦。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朱砂痣就难消，你是否能知道窗前的明月照你独自一人远眺，在月光是年少时他的笑。想力表示谢大家啊，谢谢大家来哦 ，OK 啦，想力，想力在这边跟大家说晚安，想力拜哟，气什么呢？检查组怎么写错字 ？I 不是藏吧 ？I 白月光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拜拜。你的日记有没有在写？有啊。人远眺在白月光，想力看荧幕哦，好看荧幕，居然翻白眼，拜拜拜拜，谢谢宝贝哦，谢谢宝贝，谢谢耳机宝宝，谢谢耳机宝哦 ，My God， 宝宝不是这样吧，宝贝啊，谢谢你哦，然后我跟大家讲哦，中秋节就是我看一下。中秋节就是20号那一天，好吗？大家，谢谢小蛋糕的相守之心，谢谢大家，谢谢超大包，谢谢 Hello 肯尼，谢谢超大包红包，谢谢耳机宝贝。好的，拜拜，我要关了，大家晚安 ，Love you， 我不要，嗯，我挣扎一下要不要洗头，我考虑一下，我等一下再想要不要洗头，拜拜，对，20号一起过中秋节，哈。我星期二就不播了，我就是星期二可能就跟家人一起过这样，然后星期二应该就是跟家人一起过，然后20号我们一起过中秋节，不用洗了啦。好，那我不洗了，我不太想洗，拜拜拜拜拜拜。